本地甲組聯賽傑志作客一球小勝深水埗。粉紅衫的傑志先有隊長盧比道的頭槌點俾隊友，但他哋近門都把握不到，兩隊半場是冇紀錄的。到換邊之後，有梁子成開罰球，但佐迪的頭槌被門將拍走。傑志要踢到74分鐘卒之入波，後備入退的羅志坤近門撞入，幫球隊贏1-0，同榜首的神希同分，但得失球差不及對手，排第二位。